大海螺啊，顺着它的螺纹去旋转。这个是黄，特别软糯，特别的香啊！先把它摘掉，放在蘸点调料啊。这是苦胆，把它摘掉。这个是肺叶，肝挤掉。剩下的这整个大肉都是精华，来点这个蘸料。看下这个大肉啊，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